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王青老师。在上几节课中，我们已经初步设计了一些简单的算法来解决问题，而计算机算法最终是要靠程序来实现的。从今天这节课开始，我们就会学习如何根据设计好的算法，用高级程序设计语言来编写并执行计算机程序。好，那么现在就请大家跟随我进入今天的课程吧。算法基础知识第四课的课题是程序设计基本知识。计算机中的编程语言有很多种，比如 C++、Python、Java、E 语言等，它们都有各自的特点和擅长的领域。今天起，我们在课程中主要学习的是 Visual Basic， 简称 VB。它是一种可视化的面向对象的程序设计语言。本课中，我们首先会介绍面向对象程序设计基本概念，然后我们会在 VB 环境下完成顺序结构的程序实例。我们先来看第一部分的内容，面向对象程序设计基本概念。对象可以是现实世界中客观存在的事物，也可以是概念上的事物，比如一辆汽车就可以看作是现实世界中的一个对象。每个对象都有自己的状态，称为对象的属性。比如这辆汽车具有颜色、车身长度等属性，而黄颜色和 4.5 米则为这些属性的值。同学们不妨想一想，你还能说出汽车对象的其他属性吗？没错，汽车的重量、品牌、类型等都可以看成它的属性。那么程序设计里的对象又在哪里呢？让我们继续从上一节课的例子入手。在分析问题阶段，我们已经得到了购物程序中需要的变量以及它们各自的用途。设计算法阶段，我们设计出了本算法的流程图。今天我们将把目光聚焦在后两个环节，目标就是要完成购物价格计算小程序的开发，以便让计算机帮我们解决问题。我们不妨先来想一想，根据现阶段的分析结果，同学们能想象出自己的程序将会是什么样子的吗？大家可以从输入、处理、输出这三个方面入手来思考。可能每个人心中都有自己的答案。根据我们对问题的分析，这个程序大致会需要输入单价和数量两个数据，这就需要有输入的位置，还需要输出位置来显示总价的计算结果。另外，可能还需要有一个按钮可以点击，以便告诉程序什么时候可以开始进行计算。这些按钮、输入框以及容纳它们的窗口就是 VB 中的对象了。在 VB 中常用的对象有窗体、文本框、标签、按钮等，其中文本框、标签、按钮等可视化的对象也被称为控件。那么在 VB 中，我们怎么找到自己需要的对象并设置它们的属性呢？请大家看一下 VB 的主界面，左边是控件工具箱，我们可以在其中找到刚才提到的文本框、标签和按钮这些常用控件。要在窗体中加入控件的话，只需在图标上双击鼠标，并在窗体中拖放到合适位置就可以了。
有点像搭积木的过程，这就是可视化程序设计环境带来的便利之处。右上方是工程资源管理器，工程相当于一个程序项目，工程资源管理器则用来管理本程序项目中的所有文件。右栏中间就是属性窗口了，在属性窗口中可以设置当前选定对象的属性值，这决定了对象最终展现给用户的初始状态。合理的组织各个控件，就相当于在进行程序的界面设计。当我们把控件放置完成后，会发现它们显示的内容都是默认的某某1234的形式。要更改它们的外观，就要在属性窗口中设置它们的值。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这些对象的常用属性。首先是窗体对象 Form， 它可以作为其他控件的容器。Name 属性为本窗体的名称，第一个窗体默认为 Form 1。Caption 属性为窗体标题栏的文本内容，在这个程序项目中，我们把它的值设置为购物价格计算程序。Height 为窗体的高度 ，Width 为窗体的宽度，我们可以根据需要进行设置。文本框 Text Box 对象，它可以作为输入的空间。Text 属性是文本框中的文本内容。由于作为输入框，初始状态不需要显示任何内容，所以属性值为空。Font 为文本框中文本的字体。在我们的程序项目中，需要两个这样子的文本框。想一想，这两个文本框哪条属性的值不一样呢？接着是标签 Label 对象，它可以作为常量和变量的输出控件。标签上的文本内容是 Caption 属性的值。在这个程序中，我们需要四个 Label 来标注信息或者是显示答案。最后，我们还需要一个按钮，设置按钮上的文本内容为计算总价。我们的界面设计就告一段落了。按钮可以被用户点击，产生一个事件。其实不只是按钮，刚才介绍的每个对象都有自己的事件。那么什么是事件呢？日常生活中，对象会受到周围事物的影响。事件就是能被对象识别的动作，它会驱动对象去执行预先设定好的动作过程。比如，对于汽车对象，踩下油门就是一个事件，它会驱动汽车进入行驶状态。不同的对象也会有各自不同的事件。自行车对象没有踩下油门事件，但它能识别脚蹬踏板事件，并驱动自行车进入骑行状态。VB 中，按钮被鼠标单击，就是一个能被按钮对象识别的事件。在 VB 中，要描述一个事件，需要包含对象名称以及事件名称，也就是谁发生了什么。在代码中，是以 x 下划线 y 来表示的，其中 x 代表对象名称， y 代表事件名称。完整的事件过程格式如下，以 sub x 下划线 y 代表过程的开始，括号内跟上可选参数， and sub 代表过程的结束。我们也可以把它们理解为流程图中的开始符和结束符。当某个对象的事件发生时，激发了相应的过程语句，也就是程序的执行，这被称为事件驱动。比如按钮一单击事件，我们可以写成以 private sub command 一 click 开头 and sub 结尾的事件语句，其中 private 用于限定该过程只能在本窗体内被调用， command 一就是对象的名称， click
就是事件的名称。也许你会觉得写一个事件很麻烦，别着急 ，VB 为我们准备了两种捷径，不需要打一个字就能添加事件代码。我们来看一下演示。在工程资源管理器上方有一个查看代码按钮，单击会进入代码编辑窗口。在窗口的最上方，我们可以通过下拉框来选择本程序项目中可以添加的事件。或者在需要添加事件的对象上直接双击鼠标，也能快速添加事件，是不是很方便？在前面的课程中，我们已经学习了赋值号的用法。其实，赋值号也可以将对象的属性值赋给变量，或是给对象的属性赋值。在程序代码中，要引用某个对象的某个属性值，可以用对象名称点属性名称来表示。比如 A 赋值为 text1.text， 是把文本框一中的内容赋值给变量 A。 label1.caption 赋值为你好，则是在 label1 标签内容中显示你好这两个字。想想看，它们等价于流程图中的什么符号？没错，它们就相当于输入 A 和输出你好这类输入输出框了。在属性的赋值中，我们要注意的是，赋值号两边的数据类型必须一致。VB 中默认文本框的 text 属性和标签的 caption 属性中的数据都是字符串型。也就是说，赋值号另一边也必须是字符串型的常量或变量。那万一两边的数据类型不一致怎么办呢？比如C 变量为数值型，但是又需要把文本框一中的内容放到 C 变量中。这时，我们在赋值前就要先进行类型转换。VB 已经内置了常用的数据类型转换函数，其中 VAL 函数的功能是将字符串型转换为数值型， STR 函数则正好相反。我们使用 VAL 函数将文本框一中的内容转换为数值型，这样两边类型一致就能顺利完成赋值了。当然，输入输出的方法不止这两种，根据程序的不同需要，我们也可以采用其他的输入或输出语句。我们会在以后的课程中来看它们的不同应用场景。在程序设计领域有一个不成文的惯例，每位程序员在学习新语言后编写的第一个程序，必然是在计算机屏幕上输出 Hello World 这行字符串。现在就让我们也来体验一下成为一名程序员的仪式感吧。如果我们要让程序在单击按钮后显示 Hello World， 该怎么做？请大家参考屏幕上的提示，一起来试一试。让我们用这个程序的制作过程来对 VB 程序设计基本过程做一个小结。首先，我们需要新建工程，选择标准的 EXE 工程。第二步，界面设计。在控件栏中选择添加我们需要的控件。在属性窗口中设置它们的初始属性。
第三步，选择合适的事件，并且编写事件处理过程。第四步，运行与调试程序。第五步，保存工程。VB 的程序项目会产生多个文件，我们需要用文件夹来保存我们的工程。一个程序项目至少会有窗体文件和工程文件两个文件需要保存。接下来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在 VB 环境中如何完成一个顺序结构程序的编写。在上一个环节，我们已经根据需求完成了购物价格计算小程序的界面设计，也知道了程序主体的运行依靠按钮单击事件来驱动。那就让我们在事件过程中完成这个顺序结构的程序编写吧。程序的主体，也就是按钮一单击事件激发的处理过程，在编写时就可以参考流程图的设计了。这时我们会发现另一个问题， VB 程序中的变量从何而来呢？我们曾经讲过，程序是通过变量名找到相应的存储单元，然后将数据存放到其中的。在 VB 程序设计过程中，变量名是在变量定义时由程序员决定的，存储单元是在变量定义时由系统分配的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 VB 在使用一个变量前，首先需要进行变量定义。变量定义语句的格式为 dim 变量名 as 数据类型，其中变量的命名也需要遵守一定的规则。变量名一般以字母开头，中间没有空格及特殊符号，并且变量名应避免使用 VB 中的保留关键词。所谓保留关键词，就是在 VB 中已经有特殊含义的词，比如 long 已经表示长整型数据类型，因此不能再作为变量名使用。数据类型则可以根据数据的需要选择使用。这些数值型、字符串型、逻辑型数据类型名我们都已经学习过，相信你一定还记得吧。所以我们可以根据每个变量的不同用途，用变量定义语句来确定它们的变量名和数据类型。那么这三个变量应该如何定义，我们一起来写一写吧。在这个例子中，我们知道单价和总价为实数，数量为整数，所以我们可以写如下定义语句： dim p as single， dim n as integer， dim s as single。 有了变量定义语句，后面的程序就可以使用这三个变量了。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按照顺序结构的流程，依次把后面的程序编写完成。请大家一起来试着写一写吧。
这些语句分别是用 text1 和 text2 输入 p 和 n 计算 s 的值，并将 s 的值输出在 label 的 caption 属性中。运行程序，输入数据验证一下程序是否正确，最后保存工程，这样我们就完成了一个程序项目的完整制作过程了。接下来的几个程序中发生了一些小错误，请大家来帮忙找一找问题出在哪里。这段代码在执行后，系统提示无效字符，并且把其中的一行代码变成了红色。通过观察，我们发现这行代码中用于表示字符串的双引号误用了中文双引号，所以为无效字符。在此也提醒大家， VB 中所有的运算符都应该在英语输入法状态下输入。这种在上机调试时系统会给出错误警告的错误，我们称为语法错误。第二个程序在按下计算总价按钮后，系统弹出实时错误424要求对象的错误。按下调试按钮后，代码中有一行被标识出来了，请大家找一找这段代码中有什么错误。大家有没有发现代码中的 label 拼写成了 label， 对象名打错，自然就无法找到对象，所以才会报要求对象的错误，这也是一个语法错误。第三个程序在运行时并没有报错，但是输入数据后发现总价的计算结果有问题，你能发现错在哪里吗？你一定发现了，总价应该是 p 乘以 n， 代码中错打成 p 加 n 了。但是系统并不知道你到底要做乘法还是做加法。只要语法没有错，就不会弹出警告，所以我们把这种错误称为逻辑错误。在今天的课中，我们了解了面向对象程序设计的基本概念，并且我们已经会在 VB 程序设计环境下搭建顺序结构的程序项目了。最后，让我们来看一些小练习。学了那么多新知识，大家是不是很有成就感呢？如果有任何问题，欢迎大家和老师进行线上答疑。好，本期的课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